大家好，我是四哥，我又来赶海了。现在到红树林去休息一下，走。这晚在红树林里看看，我们已经进入了红树林里面了。这个红树上面很多的小螺，大家看看。 但是这种小螺，它会这种小螺，它都会爬到这个红树叶上面去。就是这种涨潮的时候，它就会爬上来了。现在我们就往里面去钻一下。这些都是红树的根，这些根可能我们踩上去没事。 就是这种小苗，我们就不要踩了，我们要注意一下那个脚下。我们再往里面钻一下。哈，这里有一个猴子，就是我们国家的2级保护动物，大家看看。呵呵，这里还有一个，看看。 我们今天就不管它了，让它们在这里玩耍了。我们再往里面钻一下。这里的小螃蟹也挺多的，跑来跑去。钻一下了。再找找看。 这里很多的小螃蟹跑来跑去的，可能这里这个石头可能会有大货。哦，这里有一个大家伙在这里睡着了，看看这里有一个大货，他已经在睡得很甜美啊！看看，哇，是一个青蟹，好像是个公的。我洗一下，洗干净就可以看清楚了。它是个公的，屁股是尖尖的这种，还可以，大概有半斤吧。我们就收了，到我桶里去。 哇！等一下，不要让它给咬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再往这边钻一下，看看这石头旁边可能会有货。我们的铁钩，赶海总是要带那么多的工具，还有铁锹。走，我们再钻上，寻找一下。 这石头没有东西，大家看看那个天气已经下雨了，等一下我们可能会跑不了，肯定会给那个大雨给受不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下雨都要继续干，等一下，可能大雨我们就收工。 往这边钻一下，修索一下。看看这边，哇，这个天气跟天黑的一样，这天气好像要下雨了，黑麻麻的。我们再往这边钻钻。哇！ 这里有一块垃圾，我们就放桶里，把它带上岸去。手带一个垃圾，先装桶里去。很快就要下雨了，我们再找找看。
哦，这里有一个螃蟹，看到了，可能是下雨天，天黑麻麻的，可能它会跑出来。看看，你看，它的前蹄已经直起来了，它在跟我示威了。我看看，把这放上来，再抓它。哼，它在跑，想去找姑娘，可能吧，跑来跑去的。你看，好厉害啊！哇！我不让你搞啊！等一下把我给咬了就不好办。真是不好抓哦！看看，他把我的小铲也砸住了。好生猛啊！好了，这下他可跑不了了。不要动啊！不要动！我先把你给抓了。是个公的，大概有半斤左右，半斤多一点。你下去，不要再砸我的，不要再跑出来了。这小桶装垃圾都装满了，它也不肯进去。看你还跑出来，进去，这样子还差不多。好了，现在我们用垃圾绑住它，它又不会跑了。我们再到那边去转一转。现在好像下雨了，不知道怎么办。现在雨小了，我们这次往那边去找一下，看看。我们再到这个石头去看一下，搜索一下，寻找一下看一看。这里有一个蟹洞，不知道有没有货在里面。我们现在看一下，这个工具就放在这一边，我们再看看这个蟹洞有没有货。这里也有一个大蟹洞，可能这里也通向这里的这块石头。这边有一个好大一个洞，我们看看这边。看看，过来看一下，大家看看，这里面有一个这种毛蟹，好大一个在这里，不知道青蟹有没有？可能这种蟹是有一个在这里了。又跑进去了，又下雨了，我们还是找一个地方来躲一下。等一下我们再来看看这个蟹洞。看来今天的雨也不会停了，现在我们再避一下雨。现在也涨潮，涨潮的时候的雨会越下越大。这个蟹洞我们就打算不搞了，改天再来搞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四哥的给点个赞加关注，谢谢，拜拜。